请记得点赞、订阅、转发，谢谢。欢迎大家来到小明之加拿大乐生活，带你体验一个不一样的加拿大。第二点就是，现在越来越多的人找我办事情，有一些他们在这边他们要汇款啊什么呀，国内汇不了呀，或者说国内不方便汇啊，还有一些吧，反正就是各种各样的情况，就是需要可能我这边帮他先垫一下钱。这个我要先事先声明一下，现在的加币对人民币大概是在5左右，但是如果我帮你做这个事情，这个汇率我肯定是要收的高一点的。我不是说要赚你这个钱或者怎么样，比如说你让我汇一个款，什么100块加币、200块加币，对吧？那我不可能说为了你这几百块加币，或者哪怕是几千块加币，我也不可能说把它汇回来，对吧？那汇回来这都是有手续费的，中国银行要收手续费，这边的银行要收手续费，我不可能说为了这么点钱，我肯定是要等到几万甚至几十万加币，我才会把它汇回来，对吧？那你现在的汇率是在5。那今后呢，我不能够保证说，没人能够保证说明天的汇率是怎么样，那很可能我要等几个月甚至半年之后我才会把这个钱汇回来，那个时候汇率怎么样的谁都不知道，人民币的汇率继续涨，加币继续跌，那算我赚了，人民币跌了然后加币涨回来了，那我也就是只是把我的本给拿回来而已，对吧？所以这个我是希望说大家能够理解，我肯定是，如果是5的汇率，我肯定要收你 5.2 5.3 的汇率。如果你只是让我帮你打个电话，写封 email， 当然还是就是比较简单的打个电话，比较简单的写一封 email 啊，不是那种很复杂的，对吧？还有就是网上帮你查个东西，回答回答什么问题，对吧？这种举手之劳，我秉承着我自己的做这个频道的原则，我肯定是给大家免费，对吧？我不希望就是说收大家任何钱啊。现在很多人他就是让我帮忙，就是说付一个什么定金啊，他找到了房子，帮忙去付，就是付个定金啊，或者说是他有学费，可能他没有算好什么，他差了那么几十块钱，让我帮忙去银行帮他去汇一下呀，或者在电脑里边操作个 e-transfer 呀，那这些我都算了，对吧？我不会再额外收大家钱，对吧？我觉得对于我来说，这些都是应该说是举手之劳的事情吧。很多人比如说他说他希望让我去帮他找房子，对吧？要签合同，要看合约这种，那这个就真的是，那不好意思，对吧？这个东西你要我出门帮你去跑一次这东西，那我肯定是要收费了。而且大家也知道这边的人工是最贵的，而且你出去的话你还要有油钱啊，还要那个用车啊，折旧呀，保险呀，对吧？如果可以不收费的，就像我之前说的，我肯定是不收费，对吧？但是如果你真的是要我帮一些忙，然后会花比较多的时间和精力的，那我肯定是要收费的，而且不便宜，好吗？这个我要跟大家都要说清楚。接下来就是一个旅游签，旅游签因为从11月底开始就是全面开放了，加拿大政府也认可中国的疫苗了。这个应该已经算是很早以前的新闻了，就半个月之前的新闻了。其实当时应该跟大家及时的汇报，但是因为我在考试嘛，对吧？所以现在补充说明一下，如果你在中国打过科兴疫苗呢，你现在已经可以正常入境，不需要隔离了。当然如果你还是没有打过疫苗，那旅游签不能入境，对吧？如果是陪读签或者说是学签，那是可以入境，但是就是正常隔离2个礼拜，也不需要酒店隔离，好吧？自从这个旅游签开放之后，很多人就会问我说，啊，那是不是现在旅转学就可以开始进行了？那很遗憾，我想跟大家说，这是现在可能还没有办法那么顺利的进行。我不是说每个人都不行，但是就有很大概率是不行。因为一方面说，中国海关不会放你出来。如果你是纯旅游签，你要来加拿大的话，你可以试试看了，对吧？反正现在据我所知，我听说是很多地方是中国海关它是不会放行把你放出来的，都是劝退，对吧？那其实这个事情加拿大的那个使领馆他也都知道。所以如果你现在去提交一个签证，说我想办一个旅游签，不仅时间特别长，而且被拒签的概率也特别大。因为加拿大使领馆也知道嘛，他发了这个旅游签给你，你也不一定能够出得来。所以说那你现在申请这个旅游签的目的会让人产生怀疑吧。旅游签现在目前最大的困难不是在加拿大，而是在中国了。到目前为止最好的方式依然还是小孩来读书，
父母陪读的方法。如果你现在护照过期了，或者说你没有国内的护照，那如果你拿到了这边的录取通知书，那你就可以申请国内的护照，大人也可以来陪读，对吧？也可以申请护照，所以这些都是没有问题。中国海关也没有办法阻拦你说不能不让你出去，对吧？因为你是去读书嘛，爸妈去陪读嘛，这个就一点问题都没有。所以目前最好的方式还是只有孩子读书，父母陪读，对吧？一方面过签率也是最高的，一方面如果你没有护照，也是可以让你办护照。当然有些公立学校可能它是需要你先有护照才能够申请，但是你可以考虑去走一些，比如说申请一些私立学校，那它的相对来说它的政策会比较宽松一点。因为之前卡尔加里教育局的陈老师来做过一个视频，当时那一天是接近400位家长吧，然后参加了这个视频的一个讲座，在这个讲座里边他就重复了这个问题，就是说一定对于卡尔加里公立教育局来说，一定他是需要你有护照先，他才可以帮你去申请，才可以有这个录取通知书。但是卡尔加里教育局也认识到中国的一些护照上的一些困难，所以他把他的这个门槛放开了，就是说如果只要你有过去的哪怕是过期的护照，他也是可以接受，好吧，这个没问题。但是如果你真的是没有护照，他是没有办法接受。但是就像我说的话，你如果实在是这个情况的话，你可以申请一些私立的学校，私立学校它的政策相对来说比较灵活一些，他可能愿意就开那个录取通知书给你，只要你付了那个学费的话。那等你到了这边之后，你可以 读原来的私立学校没问题，那你也可以转公立学校或者说等你拿到了学签，等父母拿到了学签或者工签之后，孩子再转公立学校呢，他也就是免费读书。说一些好的消息吧。加拿大在9月份吸引了惊人的45000名的新移民登陆，这应该说是历史上最高的一个数字，也是加拿大历史上月度最高的一个数字。移民部的数据是说，今年1到8月份一共吸纳是22万多个。新移民当然是距离全年40万的目标还差很多，所以9月份的数字就是爆出一个惊人的一个数字，所以预示着说，接下来今年有望能够完成这个40万的一个目标。这3年确实对于加拿大来说，它是真的是在实行自己之前所说的一个移民的一个目标，它确实要吸引很多的一个移民过来，这应该对于大家来说都是个好消息。不管你走什么方式，它现在可能都会卡的会比较松一些。在这个数字里边，就是22万，过去那个1到8月份来自印度的移民数最多是4万多人，大家准备好跟阿三做邻居了吗？开个玩笑。中国大陆排在第二位，是有16000多人，香港是1000多名，所以中国人的话，华人的话也算是排在第二位了，但是也就只有印度的一半而已。阿三确实来加拿大挺多的，因为美国现在确实是很难嘛，其他国家现在都很难，只有加拿大还是确实是需要移民，然后欢迎移民。就大家现在就是可以看出，加拿大政府呢正致力于将现在所在加拿大的居民，就是说你有工签也好，你有学签也好，希望都能够把你转变成为永久居民。还是回到我之前一直强调的一个内容，就是不管怎么样，你先来加拿大，这个是最重要的。来了加拿大之后，就应该会有各种各样的方法，但是如果你永远都不跨出那一步，不走出国境，不来到加拿大，那你这个事情就很难办了。加拿大总理特鲁多他率领的自由党，大家都知道他叫自由党嘛，对吧？所以他一直对新移民是表示一个欢迎的态度。特鲁多的移民部长 Sean 今天他是发放了一个2022年度的移民任务授权书，官宣了他在这新一年移民的一些优先的一些事项。那我们看一下一些优先的事项包括什么。第一呢，它要缩短申请处理时间，包括解决 COVID-19 因为新冠影响而被延误的申请。所以因为新冠被延误的申请，这个是它第一个是要优先解决的处理范围的第一个事项。第二个就是快速通道的意义，通过快速通道为国际留学生或者说临时外国工人创造更多的永久居留途径。也就是说如果是你有工签，是那种临时工签的话，还有就是说国际留学生毕业了之后的话，那这些通道的话都会加速。
接下来就是一个家庭团聚，为家庭团聚移民提供网上申请方式和实施计划，为在国外等待永久居留的身份的配偶子女提供临时的一个居住签证。也就是说希望你能够快速的把你的配偶啊你的子女啊能够接到加拿大来，对吧。接下来第四点就是创建新的市政提名计划。以前因为我们只知道省提名计划，对吧，他现在要创造一个市政提名计划，叫 Municipal Nominee Program。当然他具体这些他的一些细节还没有出来啊，但是这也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创新，对吧。以前只有联邦的计划，以前只有省提名，现在变成有市提名，哈哈。然后第五点就是免除加拿大国籍申请费，等于说这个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就是希望说大家如果有永居啊，然后现在是等于说鼓励大家加入加拿大的国籍，对吧，免除加拿大入籍的一个申请费啊。所以我们能够从以上这些范围上面可以看到，2002年移民任务授权书是延续了加拿大自由党特鲁多广收移民的这样一个态度，对吧，并将经济类移民作为吸纳移民的重中之重。所以大家要抓住这个宝贵的窗口期，好吧，顺利的能够拿到自己的枫叶卡，尽快的登陆加拿大。 OK， 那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谢谢。